是颗蝎钉吧？是啊，怎么了？这要是扎着棉糖得了？可不是吗？来，再高点。 行吧，哎，行，来吧，起来了，去，哎呀，真的，脖子，哎呦，能够着了吗？ 没事，棉糖肯定更紧张。到，我最到，我赢了。哎，再来，还是小，我还压小。哎呦，明日就大婚了，你们居然还有心思在这里玩头子？都准备好了吗？ 进来的，怎么不叫醒我？你睡得那么客人，那我不得多看看。嗯，我这也太不合理说了，你快起来。哎呦，不用带这些。 你此刻太美了，怎么不陪客人多喝几杯？这么早就回来了？为什么要陪他们喝？他们想喝，他们就自己喝去啊。春宵一刻值千金。
我此刻得回来陪我的夫人妈妈。这也太失礼了，旁人定会觉得是我叫你回来的，那到时候再落一个恃宠而骄的罪名，那我这几日费心和嬷嬷们学的规矩岂不是都白学了？站好了，这些繁文缛节你都要丢掉。再说了，你什么时候这么讲规矩了？坐。王爷一向执纪守规，又是何时变得这么没规矩的？免堂，我警告你，你现在是一口一声王爷，一口一声王爷，你现在连夫君都不叫了，就不叫。叫不叫？不叫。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叫不叫？就不叫。叫！我叫。夫君。哎。夫人。